诸世界同无世界，说是有如虚空相，无生无增亦无减，现世虚妄如虚空，三界诸佛悉同等，法界决定无回换，皆大世界即智慧，一向平等同无相，诸界即灭用无界，妄想与彼身分别，无内无外亦无中，从一妄想颠倒有，若法非法无妄想，推求诸法无所有，觉了明彻如是心，彼心于事无染着，过去未来无边量，说言说法亦如是。本寂寂灭无尽灭，无有方说无住处，一文字故说是法，二次文字是尽相，只是文字尽相异，与一切法无妄想，痴心等此无说辞，彼此不即断无所断，前后即中同不得，了知三世平等义，彼此无别无有量，世间贪着于名色，有别无边皆寂静，了知因缘法相依，无我众生名妄想，说起我见永无起，一切诸法亦无起，若说起则本无起，彼常随顺顺法忍，其心犹如云中点，一切法如我实性，我人众生心之空，如此陀罗尼影像，虽说觉知三陀门相无相等同相，一切有法无边量，法法自无有妄想。一文字说分别法，若上若中即于下。文字亦无有妄想，推求分别真实意，以及文字共相应，一应声说无恶意，若自本心藏寂静，彼本寂心藏自断，若本寂心藏自断，为离世故修足心，
退求本己无本己，彼大慈悲最清净，若大慈悲最清净，苦乐同等而修行，亦复无高亦无下，彼名字里大藏。